家好，我是 Judy， 欢迎大家又收看589操盘笔记，让操盘人带你走向财务自由的目标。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专业班的第3集力道 K 线。我想从2022年开始的时候，大家就发现指数一开高以后，接下去受到国际政经的影响，就一路往下走。那大部分的投资人都会有很多问号，就是说，这个大盘要跌到什么时候呢？或者是说我如何在高档把持股就做卖出呢？所以 Judy 今天在专业班这个地方做一个特辑，就是在接近形态转折点的时候，什么样的头部 K 线的讯号会告诉我们说我们应该减码了。接下来看一下我为各位准备的部分。那首先这个地方呢，这张图我们在前面几集都已经跟各位介绍过了，就是这是一个 N+N 的形态。那大家会发现每次在节点的部分，包括了所谓的1高、2高、3高、4高的时候，每次节点出现的时候，都会有2种情况，一种是守住1/2，一种是跌破1/2。那守住1/2跟跌破1/2之间到底会有什么影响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种情况就是说呢，它跌了一个小 N， 那因为它跌的小 N 那个形态非常小，所以你从图形上你看不出来，你好像感觉只有一撇，可是它其实已经跌了一个小 N。那这个地方它跌完以后，因为基本面很强，它迅速的往上反弹，所以大家会发现说，大盘在跌的过程中，有一些非电子族群非常强，还在持续的往上走，那就是因为它只是回档一个小 N， 这个就是主要的情形。那还有一些个股呢，它可能跌到了1月份，它就止跌了，那是它跌了一个下跌的 N 型，就是一个下跌的 N 型。那在这个地方它守住了1/2，所以它也有往上走。那当然有的时候盘面会有假跌破，就是说不小心破了1/2，破了一点点，然后后面它又过高，那它这个地方的话就会变成一个正常 N。那比较惨的话，就是目前大家看到加权指数的走势，就是说它跌了一个 N 以后，它反弹，即使不管有没有过1/2以后，它受到利空，它又整个往下跌。过1/2的时候，你要看它是有长红棒过，还是说只是假突破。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必须特别留心这个地方。那像整个大盘它的节奏就是说，它反弹过了1/2，可是它又受到利空影响，又下跌。所以说整个盘势呢，就会呈现一个 N+N 的下跌格式，然后画起来其实就是一个就是大的 N， 所以大家在讲说盘要跌到什么时候的时候，是可以大概算一下。那接下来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那我们要避免这些情况出现的话，那我们要怎么样在头部的时候就把持股卖出去呢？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就是那个在接近形态转折点的时候呢，有哪些讯号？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单日的 K 棒的情况。如果说会出现头部讯号，在整个 N 型的形态接近形态转折点的时候，我们稍微注意一下。第一个就是所谓的指示线，那这个指示线呢，就是说当我们红棒一路往上涨，可是红棒的幅度越缩越小，缩到最后呢，只剩下小小的一块，而且它又出现了上影线，这时候我们就要特别注意。如果它刚好又接近形态转折点的话，我们就可以逢高做一个减码的动作。那第二种情况呢，就是所谓的带量的天剑线，这个大家一定常常看到，不管它是收红收黑，结果都是一样，就是开高走低，然后最后收盘。那在这个地方呢，它会有一个陷阱。那为什么我们会特别强调带量这部分？我后面再跟各位做介绍。那另外一个大十字线也是我们时常看到，我就不多说了。那接下来呢，就是在如果不是单日，就是有更多的部分的话，比如说2天的比如说跌势线。跌势线这里呢，它就是说它有2个长黑 K 棒。之前我们有介绍长黑 K 棒是怎么形成的呢？就是说开盘跟收盘导致它的实体里面的幅度有4.5%，大家可以计算一下开跟收，那这个就叫长黑 K 棒。如果连续2天的话，其实就是一个跌势线，就代表说整个要从头部做一个反转的讯号。那所以说大家的卖点，这时候就会在反弹1/2的时候，可能就会做一个跑掉动作。那接下来5跟6呢，我不多说，它其实就是有出现黑 K， 或者是说都是小红 K， 可是它都是一个盘头的动作。那在这个地方，它又接近形态转折点。那大家知道多盘几天，其实5日均线就往下弯，然后再遇到一个大黑 K 的话，那这个地方其实整个做头形态就完成了。OK， 这是有6种情况。那因为时间的因素，我今天只介绍一种比较常出现的，就叫做天剑线。那天剑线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哈，就是我们以那个中心链的实力来看哈，它是在2020年的12月的时候，这个地方
出现了一个头部的讯号。那大家可以看到哈，出现头部讯号以后，它的特色就是说底下有配大量，那所以天剑线就成立了。那天剑线如果是小量的时候，通常是主力骗线，它第二天有可能会开高，然后所以说我们在遇到天剑线的时候，通常就是说隔天如果是开低的话，我们就会把持股降低。那你看看每次它反弹到这个天剑线这边的反压的时候，它其实都没有做一个过关的动作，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知道，它下跌完一个 N 的时候，反弹有没有过1/2？没过嘛，小于1/2，所以后面又加了一个 N。那所以当我们知道这些诀窍以后，我们就不会把资金成本浪费在这个地方。好，那讲完天剑线以后，这个单一 K 棒的话，接下来我们来讲组合 K 棒的部分。那上一个礼拜我们介绍的是2日的组合 K 棒，接下来今天跟各位介绍是3日的组合 K 棒。那我再重新讲一次，就是说什么样的情况会成为所谓的长黑 K 棒呢？就是说它的开盘价跟收盘价，它的实体里面超过4.5%，那我们就把它叫做长黑 K 棒。那这个 K 棒一出来的时候，我们迅速用开盘价跟收盘价加起来除以2，这个地方就会出现一个叫做上颈线。那它的收盘价是颈线，那上颈线跟下颈线之间是不是有一个距离？那我们再把这个距离用收盘价去减掉，那就是所谓的下颈线。那这件事情就是告诉我们什么事呢？就是说通常大量长黑隔天都很容易反弹嘛。那反弹的话，那它的反压就是在上颈线的部分，那它的支撑呢就是在下颈线。所以通常隔天长黑以后下来的时候，大家都很喜欢抢一个小反弹，然后在上颈线这个地方再做一个卖出的动作。可是我今天跟各位介绍的向下攻击组合 K 棒，原则上它就是要呈现45度的攻击，所以呢，你上颈线根本要碰到的几率很低，可是它会跌破下颈线，可是它跌破的时候是用长黑 K 跌破的话，那就是所谓的有效跌破。好，讲完这些的话，向下攻击组合有3个，我一一为各位介绍。第一个介绍我们叫做就是所谓的连3黑。那连3黑的话呢，大家要知道连3黑要形成的有很严格的条件。什么样严格条件呢？就是说它在定义上的话，它的 K 棒3根 K 棒的实体都不能重叠。所谓的不能重叠，就是说它的收盘价跟下一周的开盘价是不能重叠的，然后它的收盘价不能重叠。这样代表什么？这样代表说每天都是开低，然后根本连那个就是一开盘就比昨天的收盘价还要来低，那这个的话就是实体的下跌。那这个下跌的话，这个过程之中呢，那你一定会说，我遇到这情况怎么办？因为第一根已经是长黑 K 棒嘛，所以我们在做的过程中，我们会把上颈线跟下颈线做出来，所以我们做的动作应该是下颈线抢反弹，上颈线就卖掉，然后接下去我们就可以知道，当2根出来以后都是黑 K 的时候，你心里已经有数了，接下去第3天再出现长黑 K 棒的几率就非常大了，所以这时候不是减轻持股，就是做一个卖出持股的动作。那接下来有一个问题，就是说，那我已经卖出，我已经跑掉，我什么时候接回这些持股呢？那所以我们就要知道这些的卖压在这种地方。第一个那个上档的反压点就是在3根连黑的第3根的1/2，就是它的上颈线这个地方是一个反压。第二个反压就是在那个中间第2个长黑 K 棒的1/2，它就是反压。所以大家可以发现，就是说这只股票呢，它花了很长的时间在那边做整理，然后最后要突破这些反压的时候，一定要靠着长红 K 棒突破才算是有效的突破。所以大家如果懂得这个道理的话，操作一只股票是不是就简单多了呢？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实例叫做1星2阴。那它跟刚刚我们介绍连3黑有什么不一样呢？它的第1个跟第3个都是长黑 K 棒，可是它中间这个地方呢，是一个所谓的丁线、新线。所谓的丁线、新线就是非长黑 K 棒，就是丁线跟新线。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要特别注意。那这个第2天出现的丁新线，其实是给你做一个那个反弹跑掉的机会。可是你看它这一根就是上颈线，就是它的反压。那下颈线这个地方是它的支撑，所以当天是有人就是去抢反弹，所以我们会发现它的下颈线这个地方有了支撑，可是抢反弹完以后到上颈线这个地方就有反压，然后第2天又破了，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发现，就是说一旦形成1星2阴的话，接下去还会往下跌，就是它已经是一个那个下跌的形态产生。但是大家要小心，有时候主力会故意把这个1星2阴或那个连3黑
放到最后跌断，所以我们不能用单一的 K 线去做判断，我们还要配合形态的位置才能够决定。那我这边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跟大家讲说，我们如何去算？比如说我已经套牢在里面了，那我想知道说怎么解套或怎么做反弹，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高点。然后一定到这边低点，这边就会有个价差，那它这个幅度就可以用这边的高点去推估大概是在什么样子，你就可以抓出它大概的距离。那你抓出来以后，你就知道反弹的反压一定又是在这个所谓的上颈线的部分。那这样操作起来是不是相对比较简单？即使我们套牢了，我们都可以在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做一个出场的动作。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最后一个，叫做下降三法。那我举的实例这个地方是所谓的美骑嘛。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跟刚刚的那个一星二阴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说它的第一根跟最后一根一样是长黑 K 棒，那差别的地方就是它中间的会有一个丁心线，就是不是长黑 K 棒这个地方，它会有2到4根。为什么2到4根呢？因为大家要知道，就是有个5日均线，当你连续出现黑 K 棒，又出现一个2到4天的话，整个5日均线已经往下弯了，对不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当你出现这个头部讯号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它又会下跌一个 N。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在上颈线这个地方逢到上颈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出脱的动作了。OK， 那这个就是我所介绍的部分。那很高兴大家今天又收看我们589频道。那刚刚是跟各位介绍头部的讯号，如果大家还有不清楚的地方呢，那欢迎你到我们的部落格上去，上面有唐老师精辟的理论，也有我实例的分析。如果看完这些你还不懂的话，那麻烦你留言，然后我会找时间给你回复。OK， 到了尾声要提醒你，不要忘了按赞、分享，然后开启你的小铃铛。我们下周再见喽，拜拜。